古罗呀，古罗，既然你不能为本王所用，那本王只能把你的党羽消灭了。听着，我已经安排你成为剑术班的插班生，明天去见你的新老师吧。不懂。本王要你以剑术班学徒的身份参加帝国杯运动会，然后摸清这小鬼的底细。老师拥有皓月宝石这种逆天神器，要10天建起一座会场也不难。但现在要怎么把这座旧式会场拆掉呢？我找来了亚索老师和艾斯老师帮忙呀。小伙子，好久不见啊！亚索老师，您好。我听艾尔说了，你的锻造术很了不起啊。嘿嘿，老师过奖了。亚索，你开始吧。拱拳，无景不虚。哇，快躲开啊！雷诺，西法之盾。这就是异世界的拆迁大队呀！收。油都酸了，哈哈，辛苦二位了。马丁，你要加油哦。好的。老师慢走。艾尔，还有10天就要举行运动会了，你不用回去训练吗？嘿嘿，老师说在这里干活就等于是训练了。你到底是有多缺钱呀？听说你一直在为锻造班搬运原料。艾尔是一个很好的孩子。因为他的家里有很多弟弟妹妹，所以他一边在学院学习，一边打工赚钱，然后把赚到的钱寄回家补贴家用。你不但是个好学生，还是个好哥哥。嘿，谁让我是家里最大的孩子呢？运动会的奖励能大大改善弟妹们的伙食呢，所以我一定要夺得这次帝国杯。拿到冠军有很多钱吗？当然，拿到冠军就能获得1000枚金币。和由纯金制成的帝国杯，切，才1000，那也只够买几颗高级金刚石，而且还能获得军队的少校军衔，毕业以后能直接加入军队，福利很多的。军衔？少校可以随时出入边境吗？当然可以啊，但单独离开可是很危险的哟。太好了，这样就能和伊贝回魔神族了。离开家里这么久了，要是假期过完还回不去，就糟糕了。但要是回去了，你到那边。是。你拿着图纸在那边等我安排。是。老师，我们来了。你们可以来助我一臂之力，真是太好了。学生帮老师很理所当然呀。汉斯学长，莫多，想不到3位学长都来了。你就是那个相野吧？听说你能画出赤钢巨人和蒸汽车呀？你是怎么做到的？也没啥，就是脑洞大了点。学长们才厉害。对啊。听莫多说，你们都是帝都有名的锻造师啊。从现在开始，我要对你们进行为期10天的特训。特训？我让他们来，是为了在我忙的时候，由他们教你们学习锻造术。相爷，你先前跟我说过，锻造系也可以成为战斗职业。说实话，老师，我非常讨厌战争。但矮人们教会我一个道理：强大的力量不但可以引发战争，也能平息战争。所以，希望你能明白老师说的话。明白。同学们，我介绍一下，这3位是你们的学长，也是我最得意的学生。这10天内，他们会代替我教大家掌握锻造技能。这位是汉斯，你们中有些人已经认识，如今是帝国最优秀的建筑师。你们好。莫汉，帝国最优秀的武器大师。不敢当。凯瑟，帝国最优秀的服装师。小帅哥们好呀。接下来特训开始。明白。以往的运动会
我们锻造系的成绩都是垫底，我希望你们能打破这个僵局。每个班都要派出5位学员进行参赛，帝国杯不指望，但一定要拿个好成绩。好，大家一起加油吧！我也要加油了。传闻陈大师是内境巅峰的高手，是当时最年轻的化境高手，少年宗师啊！阴煞古变，什么东西？邪招！抱歉，对不住了。那家伙好像只有元婴修哎，半个月连破3阶，开挂了吧？开挂？我才不干那种丢人的事儿。我靠的是抱大腿。小子，你要是不给钱，老子就把你扔回海里喂鲨鱼！好，陈医生，你快想想办法！会治病，开什么玩笑？我去，福哥，你这是一路开挂到现在啊，啥时候变这么牛的？看我仗剑都市，成就最强神王！你们竟敢加害无妻，罪不容诛！就连斗雀宫的古武巅峰高手也做不到这种程度。若是他们无法给出一个令我满意的解释，那就只能灭族了。大祭司，他真的是预言之子吗？是说这个东西吗？跟本王手上的是一模一样的，为什么本王召唤出来的是一个废材人族啊？我老婆是魔王大人，每周5日上午10点更新，不要错过哟。仙门弟子来到都市，竟成豪门弃少。我本低调，你我嚣张。既然如此，我便猖狂。最强弃少，火热开播，一样的热血，不一样的崛起之路。邪鬼，正面刚。解锁末世的99个女主。世人都说玄家玄红武功在世，你是说玄机和那个叫阴姬的女子勾结了？别，我何时才能为您报仇啊？流浪孤儿竟能手到病除，要想当神医，可不能只懂医术。妙手神医每周2、周4、周6更新1集，火爆上线，等你来看。